作者：慎读声明，冰说原创稿件，抄袭起稿必究近几年，大自然的鬼斧神工，想必大家都不陌生。在大自然的伟大创造下，祖国南边那片海上的几块小岛礁，突然就变成了一座座海上城市，上面机场、码头、商店、医院样样俱全。当然，这些怎么来的大家都懂的，出于对大自然的敬畏，我们还是称之为大自然的鬼斧神工比较好。图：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在大自然展现它的创造力之前，那片海上最大的岛一直是太平岛。这个岛的名字来自太平号驱逐舰，只是虽然岛还在，可这艘战舰却因为自家人的排挤沉入海底。图：上在美国海军中的太平号。太平号本是美军戴克尔号反潜护卫驱逐舰，二战结束后作为美元送给国军，虽然在美国海军中打酱油都轮不到它，但对于当时一穷二白的中国海军来说，已是难得的巨舰。这艘原本默默无闻的驱逐舰也就此开始了它从光荣到陨落的一生。1946年7月，面对飞越的鲫鱼，宋子文发出训令，要求保卫岛屿。作为当时中国海军战斗力最强的军舰，太平号与几艘登陆舰在林则徐侄孙林尊的率领下由上海出发南下。图：林尊将军是林则徐侄孙，1949年4月率第二舰队起义，12月12日舰队到达长岛县太平岛附近。当日上午八时，海军官兵与接收人员一起登岛，他们一面在岛上立碑，一面绘制岛图以及勘察岛屿情况。岛上不仅发现了日本人留下的仓库、堡垒等军用民用设施，甚至还发现了日本人的坟墓。为了纪念此次收复行动，林尊决定太平号名字为这座岛屿命名，自此这座岛屿的正式名称就成了太平岛。图：太平岛机场视角图。俯瞰太平岛，除太平岛外，他们还接收了中叶、南威军事以军舰名命名等岛屿，并在岛上树立主权碑。12月15日舰队开始返航，并于当月25日到达广州。随后林尊在太平号上举行记者招待会，宣告正式收复西沙群岛与南沙群岛。此时的太平号也达到了自己的传声巅峰，成为明星军舰。图：已刷上国军衔号的太平号，但是涂装依旧是美军涂装，然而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对于太平号来说，风光日子没有太长，满身荣誉的太平号招来海军内部其他势力的嫉妒，被视为一己处处挤兑。就在他们互相挤兑的时候，年轻的我海军已经完成了从无到有的积累。1954年，我军调青岛快艇31大队南下作战，力求击沉一到两艘敌大型军舰。当年9月，快艇31大队到达浙江沿海的高岛待机，结果因为天气等原因一直没有机会出击，而待机点物资匮乏，还没等见到敌人战士们，反而先因为脱水腹泻等几乎失去战斗力。指挥员见状，只好将31大队撤回。为了达到出其不意的效果，无论是进驻待机点还是撤回，31大队的行动都极为隐蔽，丝毫没有被敌人察觉。图：鱼雷快艇曾是人民海军的绝对主力，短暂休整后，31大队于11月1日再次返回待机点，并部署各个中队做好战斗准备。2号晚上雷达发现敌军出动，但因其提前返航无法攻击。眼看大风季节来临，为保证安全，11月15号前必须将所有快艇撤回。好死不死的太平号却于13日深夜出动，14日零时五分被我海军发现，惊醒是副大队长纪志良果断下达出击命令。零时五十二分，31大队一中队156、157、158、159四艇承担纵队出击截敌。1时25分，各艇驶出岸基雷达范围，只能依靠目视搜索。1时26分，155艇炮手王景春发现右前方发现有灯光一闪而过，
考虑到此处不可能有商船渔船驶过，我军指挥员判断这很可能是敌舰灯火管制不严，遂向闪光处前进。几分钟后，敌舰轮廓在黑夜中显露出来，图退役的鱼雷艇被送入博物馆安度晚年，见敌军就在眼前，我指挥员果断下达攻击命令，155、156担任主攻，157、158侧翼掩护。1时35分至37分，四艘鱼雷艇发射8枚鱼雷，其中两艘在距敌舰十链一链大约185米处发射，两艘在距离五链处发射。本以为敌舰会做出躲避动作，却发现敌舰在对空射击，对方的描述是向鱼雷艇进行了射击，但是没打中。很快，其中一枚鱼雷命中目标，摧毁敌舰主机，失去动力的战舰在三艘敌军舰的拖曳下逃走，但终因损伤过于严重，于14日7时24分沉入海底，舰上自中校副舰长宋继晃以下29人阵亡，其余145人逃生，我军无一伤亡。太平号的沉没，我军准备充分，战术合理，出击果断是主因，但敌人内部的矛盾重重也是重要的客观原因。在被击沉前，太平号与大陈岛驻防舰长唐廷湘就与大陈防卫司令刘连一在太平号的使用上发生巨大分歧，双方因此很少沟通。据说老蒋在得知自己的宝贝太平号沉没后倍感震惊，半晌无语，凝望北方，不久就因身体原因入了院，希望他在医院里好好想想，自己的军队内部一直是貌合神离的状态，怎么可能有战斗力呢？